各位弟兄姐妹平安，让我们又进入到 QT 的当中，在 QT 的里面与主来相遇，让主的话成为我们一整天的帮助。约翰一书第二章12-27节，小子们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的罪借着主名得了赦免。父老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认识那从起初原有的。少年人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胜了那恶者。小子们啊，我曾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认识父。父老啊，我曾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认识那从起初原有的。少年人啊，我曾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刚强，神的道常存在你们心里，你们也胜了那恶者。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了。因为凡世界上的事，就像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并今生的骄傲，都不是从父来的，乃是从世界来的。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唯独遵行神旨意的是永远长存。小子们啊，如今是末时了，你们曾听见说那敌基督的要来，现在已经有好些敌基督的出来了，从此我们就知道如今是末时了。他们从我们中间出去，却不是属我们的，若是属我们的，就必仍旧与我们同在。他们出去显明都不是属我们的。你们从那圣者受了恩膏，并且知道这一切的事。我写信给你们，不是因你们不知道真理，正是因你们知道，并且知道没有虚谎是从真理出来的。谁是说谎话的呢？不是那不认耶稣为基督的吗？不认父与子的，这就是敌基督的。凡不认子的，就没有父；认子的，连父也有了。论到你们，务要将那从起初所听见的常存在心里。若将从起初所听见的存在心里，你们就必住在子里面，也必住在父里面。主所应许我们的，就是永生。我将这些话写给你们，是指着那引诱你们的人说的。你们从主所受的恩膏，常存在你们心里，并不用人教训你们，自有主的恩膏在凡事上教训你们。这恩膏是真的，不是假的。你们要按这恩膏的教训，住在主里面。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从约翰一书一章的里面，我们知道我们是有罪的，而耶稣基督是为了我们的罪而来到这个世上。在二章的里面，老约翰要来告诉我们，我们是有福气的。在2:12，这里说，小子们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的罪借着主名得了赦免。感谢耶稣基督，不是因为我们做了什么，是因着耶稣基督的名，因着我们相信耶稣基督，我们这有罪的罪人罪得赦免。这是一个好消息，这是一个很棒的事情。然而老约翰还要再进一步的告诉我们，我们虽然罪得赦免，但我们仍然还是生活在一个有罪的世界的里面。这个世界不完美，充满着各种的罪恶。然而老约翰提醒我们不要爱这个世界。他说，父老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认识那起初原有的。如同第一章所说的，他是一开始就存在的。耶稣基督不是2000年前他才存在来到这个世上，他是一开始神创造世界，耶稣基督，圣子耶稣基督就与圣父同在，与圣灵同在。所以这里
告诉我们说，你们认识那起初原有的，就是那一位创造宇宙天地万物的主耶稣基督。同时他也告诉我们说，少年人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胜了那恶者。我们要怎么样子胜了那恶者呢？我们要怎么样？我们需要刚强，我们需要刚强壮胆。如何刚强壮胆？就是要把耶稣基督的道存放在我们的心里面，就是要把耶稣基督所传递给我们的话语，引导我们的，放进到我们生命的当中。这样子面对这许多错谬、许多的异端、许多的错误的，会引导我们走向死亡之路的这些许多的错误的教导，我们才能够有一个正确的一个态度，正确的一个方式来面对。就好像在银行的里面，会刻意的来训练银行的行员来不断的摸真钞。当这些行员不断的在摸数算这些真钞，这些真钞的感觉、样子，还有所有的一个触感，都在行员的脑袋的里面。当这些行员不断的摸真钞，一旦他们摸到了假钞，他们马上就会有感觉，他们马上就会发觉到是不一样的。也因为这样子，这些行员不会让假钞就这么轻易的流入到市面，浑水摸鱼，让它过关。所以我们需要有神的真道在我们每一个神的儿女的里面，好叫我们虽然生活在这一个充满罪恶的一个世界的里面，但我们不会爱这个世界，不会受这个世界的影响，反而我们能够活出神的亮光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继续从约翰一书的二章十二节到二十七节，我们来看，神希望我们这些神的儿女们不要爱世界，乃是要来爱神。在十五节说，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我们要学习一个功课，就是光说不练。我们要光说不练，而不是要光说不练。前面的光说是指主耶稣基督，他就是光，他所说的话我们要听进去，我们要遵循这一位光，这个光所说的话。不练是指不要恋慕这个世界，不要贪爱这个世界。所以我说我们要光说不练，但是为了要遵守主耶稣基督的命令以及他的道路，我们也不能光说不练。这个光说是指只有嘴巴说，但是自己不去行动。所以第十六节告诉我们说，因为凡世界上的事，就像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今生的骄傲，都不是从父来的，乃是从世界来的。不是从父来的，我们就不要去与他有连结；是从父来的，我们就要与他有连结。那这样子的一个事情，说不要贪爱这个世界，是需要去操练的。不要贪爱这我们眼目的这样子的情欲、肉体的情欲、今生的骄傲，这需要去操练，不能光是嘴巴说而已，我们需要去行出来。所以当神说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唯独遵行神旨意的是永远长存，这给了我们有一个极大的一个盼望，让我们这些神的儿女在这一个变化多端的一个瞬息万变的一个世界的里面，我们永远有一个不变的一个应允在我们的里面，就是当我们遵行主耶稣基督的道，我们能够
与主长存，与神长存，能够在主的恩典的里面。所以老约翰特别在十八节这边来提醒更多的基督徒，就是现在是一个末世的一个世代，敌基督他要来到这个世上，甚至在当时候老约翰的时候，他就说已经有好些敌基督已经出来了，所以在那个时候就已经进入到末世的里面。如今我们仍然在末世的当中，我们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去省察自己，我们是属于神的还是属于世界的，我们是属于耶稣基督的还是属于这二者的。若是我们很清楚知道我们是属于耶稣基督的，我们必然会遵循耶稣基督所教导的，我们若是遵循主的命令，我们必然会与主长存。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透过今天的经文再一次的让我们明白，让我们能够操练我们每一天的生命，能够不偏左不偏右，能够把神你的话语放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成为我们的准则，成为我们导航的一个标准，让我们进入到永生的里面，透过遵循主你的话语，透过遵循主你的教导，我们能够得以进入到神永远的国度当中。感谢赞美你，感恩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祈求，阿们。